倒数声响起，揭开红布，桃园区福民简易公园在7号正式启用。公园坐落在明光东路跟福园街口，过去是国有地的公墓，经过活化后，不仅是休闲绿带，也具有制洪池的功能。那很开心，也很感谢，在我任内终于完成第二座公墓变公园，这样。那它有一个非常非常美的名字，叫做福民公园。那取名福民公园，除了是因为福园街跟那个明光东路的一个路口以外呢，还有最重要的就是它代表着我们福园里造福人民的一个意象。福民公园位处大块溪地区，人口快速成长又缺乏休憩空间，市府近几年也在这附近规划了多个特色公园。市长表示，明年的地景艺术节在南崁溪举办，这些公园也将成为活动的亮点。事实上，我们在大块溪做了很多新的公园，那大型的公园有虎头山创新园区，那改造的这个大块溪公园，另外还有大有梯田生态公园，以及汴州公园。那目前我们正在桃林铁路的绿化的路廊沿线，有一个南昌营区，正在改装为南昌公园。所以大块溪公园从落后到公园产生特色，这是一个蜕变的过程。福民公园面积约544坪，斥资了1068万元经费打造，由设施跟学龄前幼儿游具兼具美观、游憩、防灾等多功能，希望透过公园活化提升居民的生活品质。记者赖伟一桃园报道。